一个小小的便利店，他做了三招创新，让他逆袭成为便利店之王。每一家大家有没有听说过？已经成为中国便利店的连锁之王，突破了26000家。那他到底怎么做到的？第一招就门店经营创新。他怎么玩的啊？首先他从定位上，你看他从来不去选什么繁华的闹市区啊、写字楼啊，他选什么工业区、城乡结合部这些地方，家乐福不可能去开吧？7-Eleven 看不上吧？那我来，我问大家，这些地方人有没有需求？绝对有需求。50平米的店，1000种类产品来满足大家的这个需求，非常牛的。而且还有一点，这些什么 7-Eleven 啊，他们是怎么玩？20万的保证金，然后呢还得收你6-7万的加盟费啊，然后呢毛利润还提着你50%。各位啊，这个东西来讲，让很多真正加盟商很难赚到钱。但是你看每一家，人家用户思维，我一定把保证金控制在20万以下，而且我不收你的加盟费，我只收你的管理费和种供应链的钱。所以说这样就让很多人愿意加进跟他一起玩。所以说你看人家从门店经营上来的创新。第二点创新就是他的管理创新。那所有来讲，每一家怎么玩，他铁腕式管理，也就是今天你想加盟我，必须给我写保证书。也就是说从平台，从我们这儿统一采购，以前的方式你会发现连锁连而不锁，自己单独去采购的，自己单独进货的等等，根本管不了。但是来我这儿必须写保证书，不愿意的话就拜拜。刚开始最终铁腕式管理，25%的门店都不干了，不跟他玩了。而且最主要的一点，还必须用他统一的这种采购智能系统啊，也就是大家统一来进行收钱。那刚开始很多人反对，但是后来很多人都愿意接受。为什么？因为人家的采购这套智能系统页面非常简洁，而且呢他能留下所有客户在这里买东西的喜好，能进行数字分析，就是这个人的购买喜好是什么，根据他的喜好，然后呢大家分析他经常愿意买什么，他喜欢什么，根据这个来给大家去进配送产品。你说这样的话对客户来讲喜不喜欢？哎，就会少了很多的库存。所以说这一点非常非常牛。那第三个来讲就是它的供应链创新。它的供应链怎么创新？它成立一个数字化中心，专门分析今天哪家店什么人群卖的最好，它根据这个来讲进行统一什么配货，所以保证给你配的货一定是卖得掉，不会产生大量的库存。而且你附近开便利店的用户，他对你也感觉，哎，为什么一进来都是我喜欢的产品？你说作为用户来讲喜不喜欢？所以说也是非常非常的喜欢。而且常温的2天一配送，冷链的东西来讲1天一配送，你看做得非常非常的精准，非常好。那你说他不收加盟费靠什么赚钱呢？那首先在这里边大家一定记住，他一旦做得多了，那采购的量就大，那向上的溢价权利就会很多，然后他再收一部分的管理费，就让每一家来讲把更多的毛利让给去跟他干的人，加盟他的人。所以说这就是跟他干的人越来越多，你还想想他将来能赚不到钱吗？所以说一个小小的便利店都会有这么多创新的玩法，而你还在纠结你的行业是不是太传统太老化了，传统的行业才有机会，只不过要用新的玩法去经营才叫机会。所以说今天大家记住，传统行业很多机会，只是玩法不一样而已。